一对夫妻竟然旁若无人的在大街上亲热，而身旁经过的人们居然熟视无睹，习以为常。这种日常发生在喜马拉雅山脉脚下一个神秘的部落。到底这个部落里有着怎样的文化和习俗？曾经有一名摄影师前往拍摄，对这个部落的生活十分惊讶。大家好，欢迎来到猫眼观察室，在这里猫眼收集的天下最新的奇闻趣事，带您进入闻所未闻的奇异世界。点赞、订阅加小铃铛，精彩内容不容错过。在喜马拉雅山脉北侧的拉达克地区，是藏族的传统居住区，其地势高山深谷，温差巨大，以至于气候十分干燥。在这里有着盘贡湖、慈丘或修道院等旅游景点，还有一个部落，据说是最古老、最纯洁的人类部落之一。近3000名成员居住在印度河下游的7个村庄，称为多罗克帕。多罗克帕是拉达克语，意思是雅利安人或白皮肤。事实上，多罗克帕人与拉达克大部分地区的藏缅族居民完全不同。他们不管是男女，都身材高大，皮肤白皙，有一双浅色的大眼睛，饱满的嘴唇和与众不同的鼻子和眉毛。在这格格不入的背后，隐藏的种族秘密一直众说纷纭。许多人都认为多罗克帕人祖先是亚历山大军队的一群士兵。一些人认为，公元前326年，亚历山大放弃在印度河沿岸的战役后，其中一些人留在了拉达克地区，在这里落叶生根。还有一些观点认为，多罗克帕人来自吉尔吉特，有人说来自罗马，或者是印度的雅利安人迁徙而来。不管是哪一种溯源的观点，多罗克帕人都会坚定一个想法，他们是纯种的雅利安人。多罗克帕人对纯这个字的执着，不仅体现在血统上，也体现在其他的方方面面。多罗克帕对纯洁有着近乎疯狂的热恋，山、树、水和花被认为是非常纯净的，因此每个多罗克帕家族都种植花卉。一些部落的人认为杜松子是纯洁的，如果将杜松子燃烧，它的烟雾是能够清除世间上所有的邪恶。为了保持纯净，所有多罗克帕的房子都很干净，其中灶台是被认为房子里最纯净的地方。多罗克帕对纯净的观念和中国古代的一些封建思想不谋而合，他们认为刚生完孩子的妇女身体是污秽的，于是不给他们做饭或者进入房间。同时，多罗克帕认为任何金属都是纯净的，所以他们会认真地给所有金属器皿进行抛光。每个多罗克帕房子都有一根柱子，多罗克帕人坚信柱子里住着他们所信仰的神。这种洁癖患者都无法理解的纯净狂热者，从骨子里畏惧一切污染来源。为了让吃进肚子里的是绝对纯净的，他们就只吃地上长出来的东西，这驱使他们成为素食主义者。所有种类的肉、蛋、奶和奶制品都不在他们的菜单上。在这种高海拔的地形、干燥寒冷的气候下，能够坚持素食，可见他们的虔诚。在多罗克帕部落，最让人眼前一亮的就是人们多姿多彩的头饰。在过去，多罗克帕这样原始的部落医疗设施很差，所以头饰上的每一个装饰品都有一定的用途。比如说七彩飘带可以防止太阳和日食引起的任何疾病，银色的饰品可以阻挡行星带来的影响，而羽毛则可以防止瘫痪。在穿着方面，多罗克帕相对比较含蓄，但是却极具传统民族特色。男人们大多穿着栗色的长袍，里面穿着一件大羊毛连衣裙和羊毛长裤，系着腰带，而女性穿着一体式的全长羊皮斗篷裙，用贝壳、珠子和银首饰来区分自己，再在外面套上一件羊毛披肩。从这里可以看出，多罗克帕人的服饰加工十分原始，他们很少接触外界的工具。虽然喜欢打扮，但打扮的方式以堆砌元素为主，却缺乏一些技巧。另一个层面来说，也能从此看出多罗克帕人的封闭性，他们自成一个小小的闭环，极少对外界有过探索的欲望。正是如此，多罗克帕人对内和对外的行事作风可以说是截然不同。多罗克帕人在只有自己人在场的时候会更为开放热情，他们和许多原始部落一样，热衷于用音乐表达情感。
所以多罗科帕人十分擅长唱歌和跳舞。在多罗科帕的节日巴纳诺节上时，一群本族人民聚首在一起，喝着大麦酒，可以连续载歌载舞3天3夜以上。除此之外，多罗科帕的内部开放最主要体现在了家族关系上，尤其是婚姻关系。在多罗科帕部落里，互相更换伴侣是习以为常的事情，没有人会为此感到羞耻。在他们看来，这种不固定的伴侣生活反而能够更加团结整个部族的内部环境。因为多罗科帕人拢共也就3000余人，社会管理很方便，并且为了进一步实现婚恋自由，多罗科帕人还制定了一些规定，如一个家庭中是不能和姐姐或者姐姐的女儿在一起，但是可以和姐姐的孙女在一起。这意味着多罗科帕本质上是允许家庭内部恋爱的，只是为了降低遗传病的概率，将家庭恋爱设定为了3代以外。即使婚恋自由，多罗科帕部落并没有上涨成为一个人口大部落，这也许和他们家族之外的恋爱有关，也和他们与世隔绝的个性有关。其中一个最明显的特征就是，多罗科帕部落在只有自己人在场的时候，男女可以自由地在公众场合接吻、亲热，而当地人都熟视无睹，习以为常。然而，只要有外来的造访者，他们就会把自己这面给封印起来，变成冷漠且安静的模样。究其原因，还是要回到多罗科帕最崇尚的纯这个字上。多罗科帕允许内部开放，是因为他们流着同样的血，而外人的血在多罗科帕部落看来是外界的污染，这促使多罗科帕人天生就对外人有抵触心理。于是多罗科帕人很少将自己最真实的一面展露给外人看，更别提让自己的族人和外界通婚了。在现代文明社会，不同地域的人相互通婚，达到文化交流、生物多样性是一件极其寻常的社会行为，而家庭内成员的恋爱反而在现代文明社会是不被允许的。多罗科帕部落却和现代文明是完全相反的态度。假如一个多罗科帕的女孩爱上了外来的男人，并且和他在一起，那么她将永远不被允许回来。由于多罗科帕的封闭特点，致使外界对他们产生了好奇。除此之外，多罗科帕人自称是纯种的雅利安人，也被外界的人利用，做了一些稀奇古怪的事情。众所周知，2战的纳粹分子希特勒一直鼓吹雅利安人是最优秀的民族，日耳曼人是最纯种的雅利安人。在他当政的时候，就有德国人曾经前往多罗科帕部落寻找最纯种的雅利安人。虽然最后并没有什么结果，但也让许多人对多罗科帕和纯种雅利安人之间画上了等号。哪怕最后希特勒覆灭了，这种思维依然存在，并且影响着许多德国人。其中有一些德国的日耳曼女性就产生了前往多罗科帕寻找根源的想法，她们想要和多罗科帕男人结合，怀上纯种的孩子。据悉，不止一个德国女性做过这种事情，而且还是他们付钱给多罗科帕人才能和对方怀孕。这时候，多罗科帕部落的双重标准便体现出来了，他们不允许女孩和外族通婚，但是男人却可以和外界的女性生儿育女。也许在多罗科帕部落的眼中，女孩去外界是被污染了血统，但是男孩去外界是去散播自己的血统。这种舆论环境进一步固化了多罗科帕的纯净思维，让他们以纯种的雅利安人为乐，更加封闭自己的圈子。虽然神秘促使了人们对多罗科帕产生好奇心，却无法阻挡他们被时代洪流所淘汰的命运。如今多罗科帕的人数逐渐减少，纯靠族群内部的繁衍是很难维系多罗科帕走更远的路，而外界对多罗科帕的兴趣并不是真的设身处地的想要去了解他们，而是像观看动物园里的珍稀动物一般。纵观人类的发展历史，交流是人类社会发展的重要一步。如果想要让社会有更为良性的发展，最好的方法就是走出去。当然，多罗科帕的文明也是极具独特性，维系当地文明，保证文化多样性，也是当今社会需要的存在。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认为多罗科帕应该和外界接触吗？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的看法。最后再求一波点赞和订阅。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千万别忘了按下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接下来的精彩影片哦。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